夏季水上运动火热，带动了泳装热销。在福建晋江的英林镇，分布着大大小小200多家泳装相关企业，是我国重要的泳装生产基地之一。近期，这个泳装小镇订单全线爆满，迎来了一年当中最忙碌的时候。走进晋江市英林镇的一家泳装企业，记者看到车间内一片繁忙，有的工人正在缝制泳装，有的正在打包货物。企业负责人介绍，从4、5月开始，国内泳装产品的需求量就持续增长，多条产品线都处于爆单的状态。我们这边的话，一天的量大概在2000到2200箱，然后一天的量在12到13万件，我们那单增长是15%到20%之间。在过去，英林镇的泳装产业以外销为主，这几年来，欧美等传统出口市场需求疲软，一些企业将目光投向了国内市场。为了吸引更多年轻消费者，企业除了在花样和款式上不断突破，还在新工艺和新材料方面进行了诸多创新。像这块我手上拿的这块面料，它是一个由一个再生环保纱线制成的一个面料，一经研发出来也受到整个国际包括国内上广泛的一个认可。不仅如此，随着全民健身蔚然成风，运动消费也成为了新的增长点。泳装企业也将产品线延伸，拓展生产瑜伽服、健身服等运动服饰，包括沙滩裤、瑜伽健身服、单车裤等弹力运动的系列，我们全品类的在开发研发，包括在已经在生产了。去年以来，英林镇举办了古厝泳装秀、村 BA 赛事等活动，把运动赛事与泳装产业相结合，为小镇的泳装产业增添新动力。今年1至5月份，英林镇泳装规模以上企业产值同比增长7.8%。